在全体义工的积极努力下，与台湾驻外机构的大力支持和在当地政府的密切合作下，该基金会日前发起的送爱心到国外迎新年慈善捐赠活动已经圆满地实现了预期的目标。对巴拿马和洪都拉斯的捐赠物资，当地民众在感恩节和圣诞节已经分享，对萨尔瓦多捐赠的物资已在途中，新年期间将会分发给当地民众。台北朱罗山基金文处与帮帮忙基金会于12月30日上午11点在华侨文教中心联合举行记者会，对本次活动进行说明。夏继昌对于帮帮忙基金会报潘小戴会长、全体志工及爱心赞助人等多年来的辛勤付出表示肯定及感谢外，并呼吁南加侨界能对台湾 NGO 送爱心迎新年活动给予大力支持，让台湾的爱心在国际社会继续发光发热。帮帮忙基金会会长报潘小戴表示，在新的一年，帮帮忙基金会将持续地进行慈善捐款、传递爱心，在新的一年也要继续扩大捐赠范围。今天这个活动主要是我们中华民国外交部啊，跟我们国内外六个 NGO 我们一起办的一个台湾 NGO 送爱心迎新年的这个活动。那在我们洛杉矶那边，我们主要是跟帮帮忙基金会一起来合作。那我们主要是请帮帮忙基金会他们这边募集爱心的物资啊，然后送货柜到我们的友邦国家。那我们外交部主要是来负责运费，还有包括我们这个驻馆呢也会提供这个物品的分发，还有社区的探望。那我们真的非常谢谢帮帮忙基金会啊，他们这么多年来对于协助我们跟邦交国之间的实质关系，还有提供我们很多人道的援助工作，他们都帮很大的忙。那我想这次我们是跟帮忙基金会合作有一年的时间，那第一次货柜已经在12月24号已经起运到萨瓦多去了。那我们希望借这个活动，能够让我们跟友邦的关系能够更密切、更好。今年帮帮忙出了16个货柜到7个国家，所以感谢爱心的厂商跟仓储跟现金的 donor 给我们这么多的支持，让我们在这个今年做了这么大的的成就。这同时，这个外交部也愿意，就是2015年能够让我们再继续出几个货柜到非洲，跟那个南太平洋的岛国，这些国家也是蛮需要帮忙的，所以我们也准备明年大概会出7-8个货柜，到这些国家，加上我们中南美。7个国家还是继续出，所以明年会出更多的货柜，所以我们也需要更多的物资，所有的物资都是抵税的，tax deductible， 希望能够继续支持我们。